好，欢迎回来。我们刚刚聊到了小潘潘有可能要当六月新娘吗？那么他自己的回答呢，其实都感到为报道而吃惊。那今天我们当然就来想一想，这个小潘潘呢，他今天这个名字跟这一位江清良先生挂在一块儿。这个江清良他是谁呢？其实过去是有多项前科记录，不过呢，他后来出狱之后哦，那么就在经营夜市，希望能够用企业化的方式来经营。那此外呢，他现在也是很多的时间投注在公益活动，但是啊，这个人的这个背景还有这个易宏，就您来了解的这个江清良呢，他说身价超过1亿元，这个经营夜市啦，做这些生意啦，是真的可以让自己的身价这么高吗？江清良我不认识，不过上次南投县长选举的时候，因为爆发他跟吴敦义什么到巴厘岛啊，然后李文忠攻击那上什么黑道啊干什么，对，我是帮江清良讲话的，是我认为江清良你不能说他是现在是黑道，他起码是他是更生人嘛，他已经出来了，重新向上了，难道你不给他机会吗？那我所了解是他以前啊，早期他出来混的时候，他是真正流氓，假流氓，不是有的人嘴巴流氓，给流氓啊，那个有些是吹牛的而已，他是真流氓，所以他你看他前科那么多，而且也关了很久了啊，是，那在中部有他的影响力，嗯，但是既然出来了。你还出狱了，做生意了。你李文忠一直在骂他说，说你冒着生命的危险啊，什么还要冒着被黑道追杀的危险来选这个县长，南投县长。那最后我就觉得你这样，无端的指控是不厚道的。结果李文忠的话，最后算反而是关的是李文忠。是，你看江清良在外面还玩好好的啊。我觉得江清良啊，假如能追到小潘潘了、对更生人是很大的鼓励，对，你说到你以前换的再坏都没有关系，你出来想要好好做生意，赚到钱了、稳定了，那你以前因为你以前混过那个气势不一样嘛，出去外面的比较有排场，那也很多演艺圈的女孩子看兄弟，他有另外一种吸引力，不要看江青良啊，那个照片看起来不怎么样，但是他说不定出去，我靠出去这种对警队啊，我靠对五郎对警队啊，气谁啊那种另外一种吸引力嘛。这种情况下，我觉得啊小潘潘又肯嫁给他，可见他的经济应该也不至于太差了，要不然以小潘潘那种。曾经沧海难为水的人，他自己的收入也不差嘛，对不对？他自己收入也不差。那你再听讲，假如说你光混得好，又没钱，那我还贴你。小潘潘会嫁给他吗？我看是不会了。那你现在一定要从事那种公益的啦，能上得了台面的。我小潘潘怎么嫁给你？也他才不会没有面子啊。这种情况下，一个出狱的兄弟，能够娶得这么有名的女人，而且又长得漂漂亮亮的，起码配你也给啊！我觉得江青良好像配他，反而就看这样，我看差淡薄啊。这种情况下，对更生人是多么大的鼓励啊！很好，很好，好，令令要补充。对，因为可能大家觉得说，怎么会小潘潘怎么会跟江青良先生在一起这样，那当然，据我所知道，就是听他的朋友讲，我也问了一下，就讲江先其实因为过去有这样子的背景那人家现在也一心一意想要寻正道走嘛在台中做了很多公益活动然后也希望转做生意人。那过去你不能因为说人家过去这样子，现在就不是好人，还是要给人家机会。那我觉得可能大家对小潘潘跟这样子的更生人在一起会有些争议跟想法。可是对小潘潘来讲的话，一个女人，即便是她过去有这样子的背景，但是如果她改过向善，然后对自己非常好，很温柔体贴，很照顾自己，对给自己有保障的话，基本上我觉得我们应该比较在意的是小潘潘的看法，而不是大家对这位江先生的看法嘛。如果小潘潘觉得好，那当然我们就祝福，对。那如果小潘潘觉得两个人不适合，当然他自己也会采取他自己的方式了，这样。所以我觉得说小潘潘这次在江先生这样子的温柔呵护还有热烈追求的情况之下，我相信小潘潘也感受到他的诚意了。是，不过蓝轩，你觉得像今天这个影剧版登的这么大那这有没有所谓的可能是帮艺人，或者是可能像这个制作人
啊做一些这个宣传或者是炒作新闻之嫌，怎么可能？通常来讲，我觉得影剧新闻，当然我觉得包括影剧新闻包括政治新闻，其实很多事情的发生你都得可以去往稍稍的有一点点背后有没有人在操作这样的事情去想了啊。但是因为我对影剧圈没那么熟，我不晓得小潘潘最近是不是有什么样的戏啦或者什么样的节目啦要主持，所以需要说到这样的一个去炒作新闻，否则的话，因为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个证据，也没有这样的一个讯息的话，或许只是真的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真的喜讯来了的消息，反正春天来了桃花开嘛，我觉得最近真的还蛮多喜事的。而且其实我看待这样的事情，就算是我们在讨论有关于江青良这样的更生人，尤其还曾经跟政坛之间有过一些交往，引起一些争议，包括先前我们在前面讲到的这个李永德啦跟这个邱莹，我觉得爱情这件事情比较特别，就在于说它其实不会有一些年龄啦阶级啦这个老少啦什么样的问题，就是说爱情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谈的，你即便是更生人他也有一个恋爱的自由，他有一个结婚的自由。那对于这个小潘潘来说的话，他其实也曾经很辛苦过，我一起跟他上过节目，我觉得他在谈他过去的一些经历的时候，我觉得其实他也是在江湖上面打滚过的，所以说江青良对他来说会到那么的陌生我也不觉得，那反而他觉得说有些话谈得来，他也很希望能够找个男人一起共度一生，所以我觉得就算是坏人也有恋爱跟结婚的权利，所以包括说我们刚才讲政坛上的人，李永德邱莹莹，不管有些人觉得他们的个性主张理念跟你符不符合，那人家就会爱到啦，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我觉得没有什么特别，因为我们今天不是要去讨论政治话题嘛，就今天我们要去讨论有关于这个陈菊这个在八八风灾的期间他该不该回家睡觉这个时候可能李永德是一种角色，是。那但是如果我们要去谈到他们的婚事的时候，我当然觉得说人家当然有人说了，爱情是盲目的，这个连结婚就冲昏头了，也有可能。但是我觉得对他们彼此来说，都是一个爱情的萌芽，不管要结婚不结婚，还是喜讯正在酝酿中，我觉得都是蛮值得祝福的，我还是这样的觉得。慧文之前好像也常常有上小潘潘的节目嘛，对，因为这个江青良，我们都叫他江董，他跟吴敦义院长，那时候叫吴敦义委员啊，是有办法说夫妻党啊，就是他们南投，他主要在南投了哈，对，加的这类夫妻党都一对对，然后去巴厘岛玩，对，嘿搞紧不赶快，嘿跟咱一般。这个说，哎，那来可以带进香吼，还是讲那组团呢去哪里玩什么？那是不一样哦，是夫妻这样一对这样的，等于这种家庭就去。所以吴敦义委员啊，跟江青良江董啊，那个交情可见一斑。是，所以啊，如果真的小潘潘真的嫁给江青良的话，证婚人都找好了、那一定是吴敦义。吴敦义搞不好还更上一层楼，搞不好是马吴佩。所以，但是我觉得吼，大家都你咱台湾做的亚齐亚，好卖好小啦。今日被讲亚齐亚吼，亚齐亚人生要你。一个所在创一个亚旗啊，那我才简单。没有三两三说，哎、欸，我当主任委员，你们这个卖什么东西，你们都听我的，然后大家整理一下什么的，没有那么容易的。也许江青良他这个当在草屯那边弄个观光夜市，不是那么简单。但是哈、哦，你说，完全没有实力哈、哦，我观众朋友千万不要轻易尝试说，哎、欸，我也去找个空地，我会来当主任委员，你去看买。你看出演上面剪剪哦，这个小潘潘呢、啊，因为他之前主要会踏入演艺圈，是因为黄任中的关系。是、哦、那黄任中他现在已经早就不在了啊、已经好几年了。那其实前就是黄任中走那时候，当然有一些节目会访谈，所以那个时候小潘潘他是比较算是通告艺人。对。后来他在友台哈、哦，就是其实这个未来了哈、哦，我就直接讲，他第一个主持的节目啊，是跟阮慕华一起搭档的。第一个节目，那时候。主持人这样让预录第一集哈、第一集就录比较久哈、那因为很多东西要 run 嘛，对，什么灯光啦，什么摄影什么，然后所以什么都要 run。后来他又跟阮慕华合作的节目结束之后，他又转型做另外一个比较灵异的节目，他开始独挑大梁哈、那刚好这两个他主持过的节目我都去参加过，而且第一集都是我去的，我都去。那我觉得他很挣扎啦，我必须讲他很挣扎，因为以小潘潘努力在演艺圈这样打滚哦，演艺圈算江湖嘛，应该不算江湖啦，就其实一个女生如果你说要在演艺圈这样子，这个我认为很辛苦啊、特别她后来这两个节目都停了，她又变成是一个又转回去做通告艺人，所以那个苹果日报写出来有月入30万哈、其实观众朋友，我教大家一个算法啦，你就转很多台有没有？不是从01转到99，你看每一台这样转哦，你看他一个月出现几次哦，还省嘛，怎样哇这啦？通常这个时候
通常隐居记者要干嘛？一定要灌风啊！如果你现在问我说月入多少，现在月入100万啊，100万日币啊，那不然怎么办呢？要供嘛。然后你接那个广告多少钱？500万啊。按照我领下一个广告，我看后干话嘛。对，这些其中我不能讲他打中你什么的，但是小潘潘如果真的这个跟这个江青良江董的话，那变成小潘潘另外一段夜市人生了哈。因为我觉得很这样的女生在演艺圈，如果你说她如果新的电视节目要主持什么，我看可能不是啊。嗯，啊，应该是说她的这个喜讯到了哈。我个人，因为我跟小潘潘那么熟，我是祝福他了。好，不过说到这个36岁的小潘潘哈，过去这一路走来哈，确实也蛮辛苦的。那么他过去呢，也曾经传过几段的绯闻，我们接下来看看这一段报道。签给沈玉琳8年，不论是电视节目还是活动，身为旗下的艺人，有沈玉琳的场子几乎都看得到小潘潘。现在36岁的小潘潘即将成为六月新娘，幕后的推手就是沈玉琳。去年的年终的时候呢，那么草屯夜市就办了一个岁末年终的一个慈善晚会。对，啊，我是制作单位制作人，所以通告名单里面呢就有了小潘潘，就报了小潘潘来。嗯，啊，那当时因为江董是这个草屯夜市的理事长，啊，所以有来后台啊打个招呼探望一下啊。那之后呢，后续的状况的发展，其实我就个人不是很清楚。而其实小潘潘多次上节目也透露自己真的很想定下来，但是男人就是好像几乎都是很自私的，当你变成他的女朋友或甚至即将要步入礼堂的时候，他就会开始限制你，想要管你，他就觉得说你的美应该只有我可以看而已。情路真的很坎坷，过往小潘潘交往的对象包括和林美珍还有多位女模特儿传过绯闻的陈家军、大陆上海富豪龙长生，还有健身教练 Gary 黄，结果因为对方有未婚妻而退出。另外像是还有董事长严建成，也因为他的已婚身份让小潘潘半路退出。沈玉琳说小潘潘对于面子简直就是保密到家，不过由于两位都是他的好朋友，沈玉琳说六月他也会送上至少6万块的大红包。中央新闻编辑罗佩宇台北采访报道。好，当然不论如何，真相如何，我们都还是给予他非常大的祝福。休息一会，进广告，马上回来，我们继续来谈别的话题。